块要食的人客，先客钱的姓名好不好？300咯，来300块，最后一个无啊，走啊，最后一个无啊，300，最后一个300，上，最后一个300，最后一个300，我喺边啊，莫浪费时间，我已经卖啊，就差实在，啊，听我讲哦，这叫日式鸡腿块哦，100%原肉哦。 这下当然用真的钱起来就生出安尼，外口只有一包人9赚12啊，5、2、5、加2、5者。来，收走。来啊，我有恁大家爽啊，好无？感谢恁支持啊，落啊，好无？咱个做一个 ending 啊，敢好？来来来，钱起啊，紧来落好，钱起啊，紧来来，意大利面给无？你卖插这意大利面吼，嘿，你卖插这不是重点嘛？ 这不是重点哦，哎，来，安尼花生慢啊啦，哦，这样喊比较慢，哦，啊，就规矩让你送，哦，来，来我你送啊，后面已经没货了。5000至300。来，拜拜，可以了，我没有料。咩拢会食。来，收走，都无听我讲，阿公你起来，迄是卖用。来，你10包起来。 来，让我过去，慢慢下下哦。我知影减一包，这几走了。来，迄个我看卖一下好无？我看卖一下，啊无咱摕这个上贵啊哦，这叫脆皮鸡肠啊。哦，脆皮，这我一份拢卖300的哦吼。啊，这个你啊，鸡肠的鸡肠，吼，我去过。 我无食过几条，哦，来，我要加一条咧，我真正翻大货啊，忝啊，我真正忝啊，卖啊，我当做面粉的安尼啦，好无？嘿啊，加一条拄好啦，加2条过头啦，吼，袂甲恁骗啦，来，阿叔收起。哇，那没办法，今天收讯不好。来就买上贵的起来好无？来，这叫剑齿蝶，这雪梨膏的，我先叫恁看卖者哦，这毋是甲恁骗钱，这真正好的，下嚟就好啊，我用我。 这剑齿蝶鱼，这雪梨膏，内底其实拢无肉，比雪梨还油哦。哦，这剑齿蝶鱼，你家当去煮茶就好啊。这个餐厅吹起来300啊。你要煎要吹，爱烧一碗番薯粉哦，肉非常之油哦。哦，烧一碗番薯粉哦。啊，我给。揉揉啊喽，好久不见。好。 鸡腿鸡两支起来，剩咧拢来；鸡两支起来，规盘拢来；鸡两支起来，规盘拢来。迄12支哟。来，加落去。这叫啊，骨腿啊。是要甲吹落无啦？对了。来，倒啊过来，莫搁过，忝啊，过来。 吹落啊！哎呀，我无咧演戏啊，我要吹落，袂甲恁骗。来，阿叔豆豆食起来，不要急，豆豆食起来。2、4、6、8、10粒。即我偌久无起来卖啊，偌济人叫你甲我讨，夭寿啊，恁娘！无啦，讲真诶，这箱真正较大粒一点啊，这箱真正较大粒啊，吼，来收起来，这箱伤大粒，这料伤济啊，收起来。 好啦，我当天救出来啦吼，这箱真正加大足济啦，吼，毋是我后壁讲的啦。好恁啦。恁娘这真正加伤咸啊，这年啊细粒，即摆讲变到大粒。来啦，加，搁4袋，这是红记记哦，这毋是叫垃圾物件，这是红记记好物件教你，我是这样，你休困啊。来，搁一个啊，搁一支啊。 来，感谢恁支持啊！来，金两三，很贵好嘛？拢起来，来，拢起来。来，起来。恁别老妹，我一千互恁炒了，那是开玩笑哦。这老妹每日1000，你这个有这行李有这好赚哦。 无啦，我跟你讲，我1000。你无发1000，大家知无啦，你放心啦，嘿啊，做生意毋是安尼啦。我已经要飞去啊，要飞到顶啊。这个龙粉你是种啊？
减一粒要喏。来啊，买两支骨腿搁起来，准一粒就好啊。安尼咯，安尼拢你的啦。一瓶5个省价钱的生意，一问大底，感谢大家支持，500了啊！你啊，了去啊，4个啊，5个啊，无啊，找钱，真正有恁爽啊，真正无好笑，恁袂记到还加2粒的，哦，真正有恁爽啊，来，走。我今日一日倒落了，一日无时间啦，紧嘞。来铁钱，来铁钱。铁钱好生活者。有比较几点嘛？即马8点控6分，啊8点控6分。无你要扫边啊，短，要扫边啊，你起创啊啦！你食好好来。好，你甲计遐边啊，你照阮共用着，计遐边啊，甲讲者。无你遐边啊，人家遐咧分共分着哦。来个要食啥物？来，翕相起来。好，计徛遐边啊。就空。这叫迄个，这叫啥？培根啊！这个培根这个烟熏的哦，这个来迄个生过烟熏的，啊你甲烘用千两多只，拢毋免煎啊嘛，啥物拢毋免啊，直接煎就好啊，好无？10零外就好啊，直接拼钱啦，毋免500，毋免400，300上面一个300块啊，300块啊，来有人要食无？300，300有人要食无？300块就好啦，300块啦，我存这箱啦，300啦，真正要处理啊，300有人要食无？300块有人要食无？我这包搁送你啊，这包搁你啊，300啦，信任我一届啊，好无？300块啊，再搁你啊，再搁你啊，再搁你，啊，所看人收钱嘛是看头前，300了，300有人要食无？是啊，来，我客气哦，恁客气哦，我真正办到要走，来，再搁恁，再搁恁，再搁恁。一个人摕3包装的啦，紧的啦，真正啦，300就好啦，加装的啦，300块啊。300了。食。哎，2个啊。300几包？这全部送讲300几包，钱先我较懵。谢谢。好谢。 300是3包。恁赞的吼，有买的人加去我的网站小看者，看我一包卖偌济，好不好？我真正要休困啦，好不好？感谢恁支持。我办大炸物件种的啦，这包我来食，食欢喜。家己去看我网站卖偌济，就好，家己去看啦，拢毋免转啦，你家己看好啊。来啊，我一包卖你金角啊，台湾猪哦，台湾的哦，你去菜市啊问即摆猪肉贵甲惊死人无？台湾猪哦，无甲你传哦，啊。 我今日第一工卖这个价钱是袂通的哦，我最后搁就2个300了啦，300块。你领一包卖你金角，台湾猪搁袂晓食，我也无法度啊。好2个。台湾猪啊，300块啊，加当的啦，几个？4包互你啊，你领一包卖你金角啊。你去网站看，你去别个网站看，一包拢卖200几块哦，真正无爱好笑的。你几个？我2个。最后搁一个300要买当的啦，真正俗互恁的啦，无要炸物件在，无可能安尼搁买起来啦。300啦。 夭寿好食啦！你相信我一届啊！我还讲你拢莫惊，我袂甲恁骗啦。我家己食了无好食，我会介绍恁食吗？150块你试食看嘛，150真正俗互恁的150，买150，150块150，150，一个罐头一安买的吼，忝嘛150，150，睇下佢嘅。应该啊。啊。我啉酒一下无？我思考一下。我要扫单哦，注意听我讲话哦。我要扫单哦。注意听，听我介绍，我过来放我较顺一点，莫赶卡。这叫海龟子，这等下炒蒜头啦，加沙茶，一盘炒100，2盘炒200，3盘炒300，啊300加300偌济？莫600，200了，200块，我贵。
最后这包100落啊，包过高。姐，这叫白带鱼羹，这阵要这要项要钱，凊彩你规地拢无钱，规包内底拢无钱，我有3点1点8千，一包行起来超过500加500。千啊！OK， 嗱，唔免就一千，免就800，先加钱先赢300落，嗱，这个送你300块装来，300块落，300块上面系300块，300块250，200块给等个吃，200块，200块包括，这拢卖300啊，收起来，200落，来。这叫日式鸡腿块鸡腿吧，这100%原肉，一包只有2包蘸茶250，250加250偌济？来，2个人加搞买，3个人加搞买，4个人加搞买，卖500，卖400，先加钱的先赢。鸡腿吧，200%原包300落，300块落啊，300块，加一包送你好无？2个人加搞买，开300落啊，300块。下一家。谢谢，感谢你。一包过来，给那个小黄一个3包，最后一个3包，最后一个3包。我没有一直盯在荧幕上面看，没有打到招呼的比较抱歉。不是看不起人，不要误会。这个物件哦，叫椒盐鸡卵。我最新产品，卖2缸尔，涨1缸加第2缸，啊，真正做好食吼。我永远咧试食物件是安尼啦吼。嘿，我食咧真正大家因全部人讲好食，我才有起来卖，我毋是咧胡白讲话吼。阮内底家己食袂晓，卖起来卖，恁买物件做恁放心，安尼好无？椒盐龙骨这包只有恁敢买偌济？爱2包，爱250，爱300块。我一人给2包给恁吃，好不好？好，2包给你们，好不好？来，啊，我全部就4个人加搞买，好啊，你冰起来查查食，啊，食袂下，你后礼拜给1包来，你食会送我公司的，我钱搁退互你，安尼有意思无？200落，来200块，椒盐排骨酥200块落，来200块落啊，200块落，来200块落啊，200块落200块。